还是得有下滑点的概念。你如果只卡高度，没有下滑点线没有用的。降落时下滑点和参考高度的关系，但这里没有一个参考高度，我可能就有时候觉得高，有时候觉得低。学也不清楚下滑点位置，所以想通过参考高度去判断降落时高度是否正确。我为什么强调有下滑点才有下滑线呢？我对这个点是吧？飞机正常是这样走，这是一个好的下滑线，相对应的这个高度是不是就是好的？那如果我点在这里，我还在这个位置是这个高度，你就会觉得它高度低。你觉得它高度低以后，那你第一时间说我要加油门，我不让它下高度。那实际上呢，你这下滑点靠前了，你只能说通过给你给的这些参考，我一直对着跑到斑马线这个点去，对吧？在这个过程中，哎，到这个位置刚好是这个高度，到这个位置刚好是这个高度，那证明我这条线是好的。参考高度只有在正确下滑点时才是准确的。